到了北宋时期，人们开始追求奢侈的嫁妆，士大夫之间甚至出现了互相攀比的现象。公婆们在给儿子挑选儿媳妇时，第一衡量标准就是女方嫁妆的多少。无论是富裕人家还是普通人家，如果没有早早给女儿做好预算，提前存款，等她到了适婚年龄时，将会无人问津。范仲淹在初定义庄规矩时规定，嫁女之前30贯，再嫁20贯；娶妇之前20贯，再娶不知。苏辙在为女儿置办嫁妆的时候，买了曾经购置的一块好地，得了9400贯给女儿做嫁妆。苏辙的确是长了面子。